什么样的教育能养出殉情的儿子？这个话题很沉重，但是我想告诉你，父亲教育儿子做一个有责任有担当的好男人，让儿子的理想变成要做一个好男人。母亲在家强势霸道，让父亲言听计从，让儿子形成了男人就应该无条件服从于女人。试想一下，这样培养出来的儿子遇到捞女渣女会是什么结果？说简单一点吧，父亲让他变成好男人，母亲教他要听女人的话，捞女要了他的命。所以我奉劝那些父母，如果你的家庭普通，如果你的儿子内向不说话，这样的教育无疑是把你的儿子送入地狱，因为这是教女儿的教育方式，你颠倒了。胖猫跳桥以后，所有人把矛头都对准了捞女，有意义吗？大家有没有想过，尽管舆论滔天，捞女会由此少一个吗？在这个捞女遍天下的时代，不会吧？我们难道寄希望于天下无捞吗？无论任何原因，无论多大的委屈，不管他是谁，哪怕他很极端，哪怕他同归于尽，甚至是哪怕他报复社会，但是我绝对不会去同情一个自杀的人。有没有想过，你的舆论同情就变成了对自杀的支持？胖猫殉情就能让捞女遭殃？不会让女人不敢捞，反而会让深陷感情的男人认为自己自杀就可以报复到女人。多刷刷短视频吧，为了不分手以死相逼的情侣有多少？这难道不是我们所有人对自杀者同情造成的吗？胖猫的离开我也很惋惜，但绝对不是同情。如果你也有一个儿子，你希望他不要遇到捞女，还是希望他拥有对付捞女的能力和手段呢？再说点更现实的，可能会有很多人反感，但是我希望你认真听。说实话，我从来不认为捞女有什么错。如果我有女儿，我也会教育她如何让男人为你发钱，我绝对不会让我的女儿成为老实人，任人欺负。因为我现在教育儿子也是告诉他如何靠你的口才不发一分钱交女朋友。比如我给我的儿子说，和女朋友约会尽量去公园，那里啥都没有，想买瓶水都没得喝。所以女人骗男人点钱发没有什么错，一点不骗的是傻子，把钱都给女人的也是傻子。这就是男女之间的智慧对决，错不在此。所以每一个自杀最大的错都是教育出了错。如果你在教育上面遇到问题，如果你的孩子叛逆，如果你的孩子不孝不尊重父母，你有所担心已经焦头烂额，或许可以和我聊聊，我真的很厉害。今天的视频就讲到这里，关注我，我们下期再见。